中国民用无人飞艇误入美国领空，完全是由不可抗力导致的意外偶发事件，事实一清二楚，不容歪曲抹黑。但美方置若罔闻，执意对即将离开美领空的民用飞艇滥用武力，明显反应过度，严重违反国际法精神和国际惯例。美方所作所为严重冲击损害巴厘岛会晤以来双方稳定中美关系的努力和进程。中方对此坚决反对，敦促美方不得采取进一步的行动损害中方利益，不得升级扩大紧张局势。自去年5月以来，美方在美国本土放飞大量高空气球，持续进行全球环行，未经中方相关部门批准，至少10多次非法飞越中国领空，包括飞越新疆、西藏等省份。对于中国民用飞艇因不可抗力误入美领空，中方已多次向美方作出说明，但美方对美国气球未经中方批准非法飞越中国领空却只字不提，还声称中方散布虚假信息。美方指责中方飞艇误入美领空是侵犯美国的主权，那美方对美方气球非法飞越中国领空又该作何解释呢？中方对非法飞越中国领空的美国气球作出冷静专业处置，美方却对因不可抗力误入美领空的中方民用飞艇作出过度反应。美方应当就此向中方和国际社会作出解释和交代，切实反躬自省，停止对中方的抹黑攻击，停止误导美国民众和国际社会。中方保留作出进一步必要反应的权利。